麻辣老婆饺，这块是它的肝脏，可以去掉啊。它的黄上可吃可不吃啊。这就是大银黄，有的是硬黄，有的不是啊。纯刀里的啊，大鲍鱼。甜啾啾的。干啾啾的，好好吃的兰花棒，那种脆嫩的感觉。好评率100%。麻辣牛鼻子螺，最嫩的螺。
一定要加热啊！我这就没加热。加热它就更容易全都拽出来的那种。还是有硬黄，这牛鼻螺特别嫩，特别好吃。这硬黄。蟹味棒啊，再一次的到货了哈，就是好吃，就是这个蟹味棒吧，就是鲜甜鲜甜的，而且就是减肥期间的小姐姐们也可以吃啊。太好吃了！85米哈，就这么一大包，142克，它7包，顺丰包邮啊。涮火锅也可以。收到货只需要冷藏保存就行。明天还继续到货啊！还有拌凉菜的，炸辣根都好吃啊！过年吃油腻了，吃点这个清淡。我儿子可爱吃了，我卖了几年，他就跟我吃了几年这个蟹肉，超级好吃。这叫蟹味棒啊，蟹味棒。他们都是叫，就是普遍说。包括别的牌子一样，他们都说都叫蟹肉棒的，因为它吃起来确实有蟹肉的那种感觉。这个蟹味棒哈，超好吃，老爽了。一大包的话是4块啊，
都能看出来，一丝一丝的。可肉头了。老爽了，麻辣牛鼻子卤儿，老入味儿了。这个在冰箱里拿出来一定要加热一下啊！好嫩。牛鼻螺现在继续活动啊！加热我没怎么加热透，但是也很好脱壳啊。红里螺，它这个鱼吃它的头，辣筋。刚才那个是辣筋，这个是它的那个肝脏，蘸点小料。
这个红里螺的头就是比较梗劲儿。那个正宗的大海螺，就是大连正宗的那个海螺，就是脆脆的、嫩嫩的。这晚睡时间太长，眼睛都肿。大劲！这大牛鼻子螺啊，好肥呀！这个好大，这边上都有硬黄。哎，摘出来了，这也有硬黄。有的有硬黄，有的没有啊。可嫩了。被我撅断了。里面也太肥了，不好拽。你们回去加热一下啊。老嫩了。大连海螺，几天不吃又馋了哈，看这肥的，我慢慢的，我看能不能给它拽出来，让我放凉了，有事耽搁了，掉了一段。这个螺哈，你看多肥了，全都可以吃哈，配上蘸点顺荞小辣酱，老爽，顺荞小辣酱啊，
我家天天必备。这个螺没有肝脏，只需要去掉2颗脑子就 OK 了。这2颗脑子啊，吃的就是容易头晕，但是分人啊。老嫩了，鲜甜鲜甜。这个也大。也可以蘸辣根吃啊。这跟普通的海螺不一样。可以生发，可以熟发。现在这个顺桥小辣酱，我儿子只要一吃蒜苗炒肉，必备。太帅！柠檬开胃虾，太馋了，太好吃了。这些就是1盒的量啊！我现在有点不会吃虾了。虾比上皮能大点，吃完的顾客反馈都特别好。让我吃西 C。
但是味道是真的好。绝了！学学签儿哈，太过瘾了，老好吃啊！一口老满足了。可以缓化后直接吃，也可以蒸啊，就蒸2-3分钟就 OK 了啊，不用蒸时间长了。开锅那一刻哈，可鲜溜了，看这大肉。鲜甜鲜甜的，我比较喜欢吃，就是蒸一下的。我家哈，好多顾客吃完都来回购。我顾客家的孩子、宝宝老愿意吃了。就完不完美吧。绝了！这也是纯原料的啊，就是没经过2次加工。又找到新吃法了，香一下就出来了。这个年前就是纯原料的货，年前剩的不多了啊。再就是都是加完工的了。加完工的就是冰一后，我吃的没这个好吃。太过瘾了，太好吃了。
太爽了。虾怪又回货哈，现在就是肥。哎呀，咋又断了呢？哎呀妈，断吧。麻辣和原味都可以啊，看，老肥了现在。一会儿吃，没有爹，再吃一包再见。看漫画。任性。老爽了。再漏一个肚啊。